哇，一张嘉东树做大张。就是这个啊，这里是第一个景点嘉东树。哦，伊种大迄个头壳，顶外无啥有呢。野球啊。哪是篮球啊？所以伊要搞安尼是啊，算嘛做厉害，佫差不多长时，嘿啊，对啊。应该是丁啊吧？还丁啊吧？我们来游客中心上厕所。哦，就是在这里哦。哦，啊，为什么这样子？啊，就是这样，就长这样哦，啊，像笋子一样吗？还仙人掌哎呀！哎，含垃圾桶嘛要算哦。哇，对啊。篮球啦。那要去仙洞没？先动啊，逛海迄个小弟讲无看到迄个棋盘桥啦，真的啊。姐耶，耶！我咧该做记录啦，我咧做啦，咧做记录呢。前走，往前走。哦，对了，这个水的状态。对啊，用看哪一个嘛？问吧。
我是知影嘞，你讲嘛。会是安那伊好甲早有来，足水的吼。嫦娥奔月底，啊无嫦娥伫对，系啊，嫦娥伫遮。月底个来看吧。伊讲即块，系啊，啊月，对啊，这个哦，去用猫看所以我就看无较有感觉，家己想象。家己想象。即个是嫦娥，伊讲安尼的嫦娥。系啊，这个对啊，对，月有嫦娥啊，这个月啊，看得出来。月亮家己想象。太碍眼了，没。下腰。应该我爱迄条啊，我在旁边啊，伊不开始啊。接南极仙翁哦。我每天要买一条咯。这个啊，这个就是鱼啊，无都行啊。哎呦啊，系啊，是无？鱼啊嘞。这个好，你说说啊，说讲经济啊，你讲。这么小，都，这个有路吗？这哎，足细嘞。难怪啊。
几只乌龟，叫乌龟这种女子哦。你的面头是讲大家爱较少女的，你个无看见你啊，讲较大声。这敢是垂龙的所在。这个垂龙谷哦。有哦，有哦，对，几用我看无。一个脸的形状。这里才是垂龙谷，安尼哦，足大丛的啊！好凉哦！这一线天太短了吧？还是大冈山的一线天比较漂亮？岩崖啊，叫七岩啊。绕一圈很近，啊，唔捌来的来呀，对无？